是如果说进转的快与慢，是因为第一，它那个声音有多深？对。Okay. 第二，你做心法的用心度，嗯哼，就这两个因素，还有其他的因素？当然还有啊，你如果上辈子你欠他的，你怎么还他？发愿啊。对呀、啊，那个的落实度呢？对不对哦？就是你每一步都要到位，你不能说我都有在忏悔，那发愿呢？哦，那下次说我都有在发愿，那忏悔呢？哦，那不行，真的、啊，那有时候真的会犯这个问题啊。先来就先讲的口沫横飞的，他讲完了，你说那另外一个呢？哦，真的都这样子，所以这就是密码，你少一个还不行，对不对？每一个都要到位。哎，你就发现那个劲真的转，真的转。这个转，它的道理，你说复杂，真的复杂吗？不复杂，就这么简单啊。但是你为什么原先卡在里面呢？因为你不懂，对不对？你说我都懂，那为什么不能做到呢？心中原先的障碍，而这个障碍为什么不能去除呢？因为原先的能量不够，对不对？你要移除，你要够能量。那你先加油啊，怎么加油呢？赶快接受天地间的爱的能量，对吧？我们说要一切要如法要落实，都不是乱讲的。你没有落实，你没有这种实质上的这种痕迹，你怎么会有这种能量把它调动起来？调动不起来。所以每一步你要做到，你不能说老师说要爱，有都想到。感恩有都有想到，要不做到很快，我反正我时间很多，我要做的话会去做。错，因为负能量来找你的时候，你连你原来想很多时间那个时间都没有了，对吧？所以又是我讲的，有时想无时，莫在无时想有时，就是这样子。这句话很好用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有时间的时候，你不要躺那边没事干，多做一点。对你总觉得有好处，对吧？你多做一点，你千万不要去斤斤计较。这个算盘你不要自己打，让天地去打，你就更超然。所以做一分，搞不好得十分，然后呢，后面累积有多少你都不知道，那就好嘛，你是幸运儿了嘛。你不要斤斤计较，弄了半天就福报没用，好。所以这一切的东西，它不是说你今天心血来潮的这一刹那，它有那么一回事，但是你并没有这样去想去做。哪一天你真的想去做，然后又没有那么圆满，去把它这里面调到这么样的一个圆满境，那这一切的东西，谁是把关者？我们自己。